这家猫咖的猫好可爱啊！快逃！这里没有危险引擎。哎，虽然说猫是液体，可是怎么真的有水声啊？那是林北脑袋里的声音啊！喂，喂，醒一醒！你是哪个棚的？干什么啊？没看见我睡觉呢吗？不是哥们儿，你要我饭盒了？都是奶牛，分什么你我？我还说你在我床上吃饭呢！别跑！俺都说了好几遍了，袈裟不是俺偷的，你要去的地方叫黑风岭，熊大快跑！碗里的粮怎么没了？是不是你吃的？哎，怎么可能？林北我从小在草原长大，渴的喝可乐，饿的吃麦当劳。林北我会差你这一口吗？煎饼果子下毒药，别跟我来这一套。你找个镜子照一照。照啥呀？哼，搞笑。满嘴顺口溜，你要上春晚？哎，不行，刚好现在吃急了，我去所里办点事啊。耶，我都准备戴防毒面具了，你怎么现在拉噗噗也不臭了呢？铲屎的知道我玻璃胃，说我老不长肉，所以把粮换成了网易严选鲜蒸猫粮。哎呦，大厂出品啊！古人云：好汉禁不住三泡稀，你吃个猫粮就想把肚噎？你啰嗦了，这儿有中农大的权威报告，本身就是针对玻璃胃专研的，吃就完事儿了。为什么这香啊？那当然，人家这粮可是100%鲜肉，采用自研的3D 乳化鲜蒸科技，先把肉泥乳化的跟婴儿辅食一样细腻，再闪蒸慢烘成为胃部好消化的多孔酥脆颗粒，还加入了肠胃护盾丁酸钠，宝宝肚肚再也不会打雷了。欢迎来到蛋仔派对，介绍一下今天的客户：大壮现在叫珍珍，张彪现在叫连连，永强现在叫爱爱，鹏鹏，现在还叫鹏鹏。又是美好的一天呢。其他ものの呼吸，求头是默契，求头是默契，求头是默契。您已进入监控区域，请注意行为规范啊！你看着也不像个监控啊！知道我不是监控，还不快来救我！放弃吧。你这辈子都不会抓到这个红点的。你在说什么疯话？有些猫会在一瞬间明白很多道理，这就是进化。大 G 等于 M 小 G 等于9.8，派等于3.1415926，青海力逼棚碳氮养肤奶，薛定谔的猫，巴甫洛夫的狗，脱衣享誉悲风，又绳之以蓝采啊！